这的妖怪被你打跑了，为寻这刁叔偷来的丹炉，差点把命送了。道祖慈悲，好汉福寿无量。 天地动静之机，探日月夜连成法；阴阳生五行之机，探日月。 救命之恩，无以为报。这个便送与好汉吧。内敛承担，外行运一性。
分散逐风转，此已非常深。我呀，算准你会来到这里，天命便是如此。一步一步，有缘有故，此间藏一珍宝，乃当年泾河老龙王被斩时脱落人间的鳞片，他人无法得见，小友可否在这黄风岭见过？当年泾河龙王违抗天命，玉帝震怒，欲行连坐之罪，吓得那四毒龙神躲藏了起来。神仙，神仙又有何意？只要染了因果，不过都是盘中餐，池中物。江河怀己，四毒龙神，生死已定，你我皆然。当年泾河龙王违抗天命，吓得那四毒神仙，只要染了江河怀己。
渊，就有深渊；有天地玄书，就有腥风血雨。我逃不掉，你也逃不掉。Thank you.
个骷髅的病鬼，命倒挺硬。不知死活。
虎脚下，睁眼瞎。之计，容不得差错。
Let's go.
从哪里去？
孩子哪里去了？
哼。